谁会想到地瓜里面放入2个鸡蛋，不加面粉不加糖，不用烤箱不用炸，竟然能做出一道5星级酒店里贵族的美食。老板就是靠这一道菜，给4个儿子在台北买了车买了房，还娶了老婆。地瓜切成片上锅蒸熟，放入碗中，悄悄地倒入1盒纯牛奶，打入4个母鸡蛋，搅成像这样细腻的糊状。担心不成形的也可以放一点面粉哦。有的人喜欢默默地看视频，但他会点个关注加大拇指鼓励支持，这样的人太善良了，一定能幸福发大财。倒入刷油的模具中，用内功轻震几下整理平整，水开计时蒸30分钟。这样做的地瓜糕不油不腻，营养还健康，Q 弹软糯，可好吃了。全家都喜欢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孩子的，做法和食材都非常的简单，你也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